这个店还蛮国潮的，帅书漫画。坐这儿拍个照。嗨，这个是最小的秤吗？最小的还得折的。还在那、哦、哇，我们一个头发都可以撑出来啊，可以吗？头发都可以撑出来吗？我们呢可以试一下，我看一下呗，来，咱们来看看老师的头发有多重啊，头发，头发，哇，干嘛？真的能撑出来吗？长的头发呀，这就是长的头发，知道吧？加一起吧，哎，把这个和我头发丝放一块，哎、对对对，好吧、嗯？看看一共有多重？对，长头发和短头发啊，对。来，你给我。小的时候我玩过这个。不，两微克可能有啊、哦。一微克，一微克啊，对。对，一微克啊，一微克。来看一看哦，我的一根头发丝和长的头发丝是一微克，高高的。对对对。在我们玩根里面啊，古日号。没有电子秤，没有磅秤的时候、哦、就是用的这个杆秤、你可以试验一下这方面呢。看看现在在称我吗？对、在称了，在称我有多少斤啊？现在翘头了。对，这个很标准秤，标准秤在126.8斤。啊，126.8斤啊，126.8斤。那我改错，宝宝准不准啊？回来标准，真准啊！良心秤啊，良心秤啊，对对。我126斤啊，八两啊，126.8斤。不想让粉丝知道我多重，真是的。以前跟他们讲，我不到120斤。就是我们散步时候那个刘海头发是吧？啊，就是立下称人。到立下的时候称一下你的体重好准是吧，就是司马昭、嗯、对啊、哦、跟所有人讲说的一定要善待刘阿斗，说每年都给他称一称一称，看看他有没有瘦了是吧？对、哦、一定不会让他瘦了、哦、让他每年都胖，让他吃得好好的、哦、喝得好好的、哦、是这个意思吗、嗯、平平安安，对对对、哦、平平安安是吧，哦，就像太平老街一样平平安安。我的我们的老师也跟着心里称心里啊、哦所有的朋友们过来，来到太平老街称称自己有多重，这个重量是准的，是吧？对。来，那我们走了。好，来，谢谢老师，谢谢你，后会有期。